标题：46岁貌美女星自曝求婚，多位中国男友被拒，否则也不会选择老赖。那宁静的名字相信大家都不陌生，凭借着一系列的影视剧获得众人青睐，加上貌美的容颜，更使得千万宅男粉丝拜倒在她石榴裙下。然而最后她却在最好的青春年华选择了奔赴异国，嫁给了美国演员保罗·克塞。从结婚后离婚，宁静近日在某综艺节目自透心声，她坦言之间年轻时候就很传统，希望将来可以找个相爱的人踏入婚姻，之后生几个孩子，快快乐乐的一起生活。就算生活坎坷，只要一家人在一起，就能坚强去面对，一坚信困难什么的都是很快过去的。从憧憬的爱情到婚姻，宁静接着说，自己对于婚姻的渴望超出了想象，每次和男友交往一段时间后就开始向他摊牌，问对方什么时候才迎娶自己，几次的谈情说爱，几次的被婉拒。宁静坦言最后的结果都是婉拒。再一次拍戏的时候，自己因戏和保罗相知相爱，对于和他的婚姻有过幸福，也有过缺憾，未能携手白头到老，也为给自己一次完美的婚姻，没能穿上洁白的婚纱打扮的漂漂亮亮的拍上婚纱照，给自己留下青春年华的记忆。同时呢，宁静还坦言，若不是三番五次被中国男友拒绝，或许自己根本不会选择嫁给保罗的。自己也想要有共同言语的另一半，也对婚姻有过非常的渴望，但是他们留给自己的都是三个字：对不起。如今46岁的宁静仍很漂亮，尽管有过婚事，还有过孩子，但是追求者络绎不绝，希望不久的日子能收获一段如憧憬般那样。